Hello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一名朴实无华的汽修工。今天呢，接到一台粉丝的锐界，他也是不远10几公里过来找我的。那这台车呢是行驶了10万公里，问题呢是异响，1100转左右，收油的时候异响。来上粉丝大哥拍的视频，注意听声音了啊。听到了吗？嗡嗡嗡，嗡嗡嗡，嗡嗡嗡。因为它的声音呢不是连续的，所以呢我拔掉了一个点火线圈，让发动机持续抖动，这样那个异响声呢就一直存在，让它时刻处于战斗状态。大哥说呢，声音是从挡把下面传过来的，我听着也像，然后就把这个下面给它全部扒开了，但是从这个底面听着呢，更像是从防火墙那边出来的。所以呢，我就把车子架了起来。来看这个位置，我手指扒拉的这根管子，能够看清楚吗？我拨的时候它正在动，看到没有？我给你们换个角度看一下，就这个卡子的位置，看到没有？它已经是完全脱落了，然后在抖动过程中呢，它就会哒哒响。我以为处理到这里就算完了，把它弄好再去试车的时候，心都凉了半截。来，再听一下这个位置，这个是左后的座椅这边，还是一样的，你们先听一下声音。一样的啊，声音很小，但是呢，听着很烦。它的内饰板跟座椅都是拆过的，所以我怀疑呢是内饰板里面响。于是我又把它座椅给拆了。然后呢，就开始了我的寻宝路。你看吧，这手链不错，收了，真是白给一手链呢。耶，这还有个什么东西？哟呵，1毛钱呢，可以，今天运气不错。嘿，搁这儿还有个话梅糖，谢谢大哥的礼物啊，真的是甜到心里去了，大哥真好。嘿，这还有根烟呢，不错，收了，又能对付一天。哟，还有瓜子呢，试一下。他妈的发霉了，我操！然后接下来我要把它的内饰板给它拆掉了。这样做最后唯一得到的结论就是排除了内饰响。锐界啊，真的你没封我都封了。再往底下查，那下面可就是油箱了呀。因为最开始我无论怎么听，这个声音都是塑料响，所以呢，只能先排查内饰。但是他真的给我上了一课。来，我们看看问题在哪里。注意这个汽油滤芯的管子啊，然后还有这个油箱的位置，你们来听一下。居然是这2根管子打的油箱响，这真的是太不给我面子了，真的。我是无论如何都没有想到这个玩意它会响。我真的只能说这又是设计上的问题，而且大哥为了这个异响已经查了3、4次了。你说你们造车的企业能不能用点心呢？好了，一个视频拍下来可能就2、3分钟，真的不要以为这么容易解决。为了搞这个声音，我现在脑子里面，我现在睡觉都是嗡嗡。好了，坐在下面处理干净，装车了。大家不要忘了点赞、关注、收藏，谢谢大家。